那么一首《喜欢你》送给陈伟霆和他的太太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在台风下等分地街头，我还在深暗路过的眼梦，望向孤单的晚灯，似那伤感的记忆，再次放在心里无数的思念，以梦平下风声仍挂在凌晨，仍你此刻位置是我衷心的讯息。我本来是想在这里抖一个包袱，结果你们全部都跟着唱果然是我的忠实粉丝，你们好棒啊。